就是这生最好的陪伴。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这是男人小心脏，你是我的英雄，每张轮廓铸造平凡的沉默。我爱你们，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。我爱你们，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，我爱你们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好好照顾好自己好吗？你们是最棒。昨天是七夕节，但是我觉得那份爱，那份温暖不应该仅仅是停留在昨天，对不对？就像我昨天晚上就抱着一种非常不舍的状态说的最后一句话，希望我们的快乐，我们的甜蜜，我们的爱不只是在七夕，而是在每一个朝夕。